你好，我叫吴佩珊。哪个系的？工商管理。你要是不赔我钱，我就打爆你的光头。有过这么一个人，你要是不能赔我吉他，那你就拿赔我练歌抵债吧。 I believe I can, I believe I do, 用尽我青春。我就是看到人群唱不了歌，我只是觉得可惜。我以为我可以，真的做不到。你放心，台上不只是你一个人啊。你是学工商管理的？